女孩本是一名警察，26岁的年纪就无畏恐惧，立志要做善良而强大的女人。可是，在她一次执行任务的时候，同事从后面给了她一枪。就在她从梦到妈妈的场景中惊醒过来，发现自己怎么变成长发了。但她清晰地记得是高中毕业后考入警校后，头发就都是一直剪短了的。这时，她努力地想着这是在哪里，而自己居然还活着。她看着镜中的自己，在想我什么时候长成了长发。而她又发现自己的脸庞更是年轻了些。 是高中时代做服装模特时穿的，这是他心里在想，骗人的吧？我在执行任务的时候被一枪爆头，醒来后变成了高中生。就在这时，传来一个男人声音：“小美人，你可算醒了。”就见一秃顶男来到了房间，却听见秃顶男猥琐地说：“你是我从山上捡回来的，要不是我，你早被魔兽吃了，你可要好好报答我呀。” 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说完，就见猥琐男淫笑着往前走去。嘿嘿嘿，让我亲自给你脱衣服吧。对女刑警性骚扰，你还真是胆子大呀。就见女孩一拳过去把秃顶打倒在地，随后女孩打量起酒店，心想这是哪家酒店，还是欧式装修，自己莫名其妙返老还童，出去还有人认得我吗？随后她决定先离开这里，再想办法联系上警队再做打算。当她推门出去，感觉有很刺眼的光芒射来，而天空中还有龙在游弋。接着她俯身往下一看， 发现这里竟然是中世纪，望着街上熙攘的人群，这时女孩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这的却不是做梦，这里的一切都是真实的。却在这时，秃顶男带着一个人来到了这里，去给我抓住这个陆大腿的女人。就听见旁边男子说：“遵命。”女孩挥着拳头准备迎战，却见男子手指冒出一束光指向她，而她感觉浑身不能动弹，砰通一声倒地不起。此刻女孩内心郁闷至极，开什么玩笑，还有超自然能力？ 此刻秃顶男指着女孩说：“穿得这么暴露，还装什么贞洁剩女？让你上我的床试看得起你？你不是很能打吗？我要把你卖到奴隶斗场，我要亲眼看着你被凌虐致死。”这时，女孩眼中透出愤怒的光芒，无助地想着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这时的奴隶斗场内人声鼎沸，所有人都在抢着下注，因为今天有着与众不同的比赛。首先出场的是编号0135罗伦斯，拥有着25场0败的记录。 台下主持人正在做比赛介绍，而另外一位是我们的小甜心。神啊，我发誓，她真的是一位小甜心。而众人随着主持人的手势看过去，就见女孩被铁链锁住站在那里。女孩本是刑警，她叫尹墨萧，在执行任务中被一枪爆头后，以16岁的年纪穿越来到异世界，却被变成了奴隶。这时她正被铁链锁住站在奴隶斗场上，而旁边还传来唏嘘声：“哎呦，竟然是个大美人，这是得罪了哪位大人？” 此时，观众台上还传来一男子的猥琐声：“嘿，那个陆白腿的贱货，这场要是你赢了，今晚我就让你上天堂。”秃顶男也在旁边叫嚣道：“杀了他！”哼，这就是打我的代价。随着裁判宣布比赛开始，就见0135罗伦斯挥拳向尹墨萧冲了过去，而见他一个侧身躲了开去，随后他找准机会使出一个过肩摔，就见把0135摔趴在地上。此刻他也开心的想。 还好，高中时候有保持锻炼的好习惯，肌肉还是有些力量的。但旁边的赌徒们却在大叫：“快起来，起来杀了那个女人！我可是压了大笔钱的。”此刻，罗伦斯在众赌徒的叫声中摇晃着站了起来，而尹墨萧此时在想：这种奴隶斗场恐怕是一方咽气了才算结束，我得想办法离开这里才行。却在这时，0135又挥着手臂攻了过来，只听“砰”的一声，0135又被他飞身一拳打倒在地。突然，他发现锁链上有裂痕，而0135在赌徒们的怒骂声中又摇晃着站立起来。 但见尹墨萧一把扯断铁链怒斥道：“你们这群看热闹的家伙，都把人命当成什么了？”随即又见他飞身一拳将0135打飞了出去，但在看台上的秃顶大骂0135：“给老子快起来！一个女人把你打成这样，你知道我在你身上压了多少钱吗？”而此时奄奄一息的0135说：“那个女人好像把锁链搞断了。”闻言，秃顶男大惊：“敝群蠢货，快来人，她的奴隶链断了！” 赶紧把他拖回去。这时却见尹墨萧踩着0135纵身一跃来到了秃顶男跟前，秃顶男叫嚣着说：“我可是第二王子麾下的伯爵，你竟敢！”可他还话音未落，就见一只鞋已经踩在他的脸上，而尹墨萧踏着秃顶男的头借力就飞身向外跑去。不一会，他就跑到窗台口，刚好这时楼下有一辆马车正在经过，此时他也顾不了那么多，来不及多想，就从楼上往马车顶跳了下去。这时的马车内也传来谈话声：“殿下，我去看看，好像有人袭击。”一男子说：“可以，但不必阻拦。” 突然，砰通一声，尹墨萧掉进了车里，而刚才问话的护卫男惊讶道：“怎么回事？哪里来的女人？”说着就要拔出腰上的剑来，但此刻蹲在地上的尹墨萧也与车里坐着的男子对视起来，而他们就这样相互对视着，都没说话。眼前女孩用刀顶住了男人的脖子，男子不但没有生气，反而搂住他说：“从今以后就是自己的女人。”原来是尹墨萧从奴隶斗场楼上跳下后，刚好他跳进了一辆正路过的马车中，而他与车内坐着的男子对视着，都没有说话。 这时，车外传来喊话声：“不好意思，这位老爷，斗场的奴隶好像掉进您的车里了，非常抱歉。您有没有受伤啊？我们这就将不知好歹的奴隶带回去，会好好收拾他，让他为您赔罪。您意下如何？”
与此同时，尹墨萧抓起了旁边的水果刀顶在了男子喉咙处，说，你把外面的人都支开，不然对你不客气。把那些人支开后，我会立刻放你走。此时的尹墨萧心想，事到如今也只能出此下策。而在车里的护卫这时也叫道，喂，你这女人知道她是谁吗？你竟敢！说着就见护卫男要拔剑冲上去。此时尹墨萧也厉声道，不许过来，别逼我对你们家的少爷不客气。此时却听男子说，柯杰尔，按照他说的去做。于是护卫说遵命后转身低头离去。不过护卫心想，这殿下到底在想什么呢？这时却见尹墨萧松开了男子，而男子整理着袖口说，不继续威胁了吗？你不担心我会改变主意？但见尹墨萧很专业的说，从一开始你就认为我威胁不到你。人在紧张的时候，身体肌肉会有反射性变化，而你游刃有余，不错，看来你并不蠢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或者说，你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？我需要一枚棋子，一枚聪明又有胆量的棋子。如果我选择拒绝呢？但男子没有因为拒绝而生气，反而说，你可以选择离开，我会当什么事都没发生。接着男子便对着他打了一个响指，就见他身上的锁链居然就全部裂开了。随后男子接着对他说，没有灵法力的你，我不认为可以背着奴隶的身份活下去。不过你是聪明人，你应该很清楚，现在的你别无选择。我的确没有你说的灵法力，被他们捉回去恐怕也是生不如死。我可以选择跟你走，但你要告诉我你是谁，我要跟你去哪里。这时却见护卫男进来汇报说，殿下，外面的人都搞定了。这时外面的一群人也恭敬地说，真没想到是三王子殿下，那奴隶你若是看中了拿去便是，这也是我们斗场的荣耀。此刻尹墨萧心想，三王子殿下，他居然是王子。这时却见王子起身来到了尹墨萧跟前，随后一把把他搂入了怀里，接着对众人说，从今天开始，她是我的女人。女孩被眼前男人当着众人的面强行搂入怀里，还直接用公主抱给带回了家。等她沐浴盥洗更衣完，却要她去睡沙发。原来是在马车中的王子突然起身上前去把尹墨萧搂在了怀里，对众人说，她是我的女人。而一旁的护卫诧异叫道，殿下，但却没有得到回应，就连一旁的众人也顿感莫名。此时的尹墨萧也在猜想这人到底要干啥，随后反应过来的众人忙躬身说，三王子殿下，从今天开始她不是奴隶了，曾经也不是，我的斗场从来没有人见过他。而王子说，你们明白就好。于是马车在众人的恭送下离去，但秃顶男望着离去的马车阴险的自语道，这个臭婊子居然趁机攀上了三王子，别以为攀上了三王子就可以享乐，早晚我会让你生不如死的。这时王宫内的佣人和护卫们大惊，王子竟然抱着一个女人回来了。此刻的尹墨萧也想，公主抱，为什么要抱着我？他是为了引人注意，他到底想干什么呢？这时却听见王子说，你们为他灌洗更衣。而尹墨萧在洗澡的时候却听见佣人们说，你的衣服好奇特，你是怎么和殿下认识的？尹小姐真是幸福，竟然能得到殿下宠爱，平日里殿下都冷冰冰的，今天居然抱着你回来，好浪漫啊。现在整个皇宫都传遍了。正当尹墨萧无语的时候，这时传来一个女人吆喝声，不要围在小姐身边叽叽喳喳了，去为小姐准备好衣物，没见小姐已经很累了吗？接着她又向尹墨萧说，小姐，请允许我替他们向你致歉，我是三王子女仆长魏曼莎尤斯塔。没关系，不用这么客气，我歇好了，请问能带我去卧室休息吗？但女仆长告诉她，小姐今晚怕是不能休息了，殿下一直在卧室等你呢。听完尹墨萧顿感头大和郁闷，于是女仆长把尹墨萧带到了一个房间门口，尹小姐，殿下就在里面，快请进吧。但此刻的尹墨萧好想逃走，根本就不想进去，却在这时只听砰的一声房门打开，王子说，还在磨蹭什么，快进来。就见一股强大的吸力就把他吸到了床前。此时倔强的尹墨萧趴在床边说，我自己会走路，只是不习惯穿长裙而已。但正床上看书的王子把书合上说，你让我等了很久。闻言后尹墨萧起身正色道，这个时间你把我叫过来干什么？我先声明下，我只答应做你的妻子，可没答应做你的情妇。你长得再帅也不行，我绝对无法容忍和自己不爱的男人上床。但见王子低头沉声说道，我不爱你，不会对你做那种事。接着王子又说，听好了，在这宫殿内只有我的房间才是最安全的，当然前提是我在的时候。我困了，你去睡沙发，不要吵到我。王子让女人去睡沙发，说自己很困了，而女人说，只有一张床，凭什么我要睡沙发？接着尹墨萧又厉声说，你那么张扬的把我带回来，不就是要演戏给别人看吗？明天一早让女仆看到我睡在你床上才更有说服力。于是他说完倒头便睡。而一脸羞红的王子尴尬的想，身为女人怎么可以这样啊，毫无廉耻之心。于是第二天早上尹墨萧醒来的时候，就见女仆已经恭候在床边，小姐你醒了，殿下早早去处理公务了，殿下在离开之前还特意为你挑了一身可爱的裙子。而一脸崇拜的女仆继续说，尹小姐，看来殿下真的很宠爱你呢，太好了，殿下终于从过去走出来了。而正在洗漱的尹墨萧好奇的想，从过去走出来什么意思？这时传来女仆长的声音，福亚，不要再闲聊了，去把礼服和相配的首饰拿过来。当尹墨萧梳理打扮完，对着镜中的自己说，这未免太夸张了吧。可女仆们说，怎么会夸张，你可是殿下宠爱的女人，
要有绝对不能输给其他女人的华丽。但此刻尹墨萧内心抓狂，这身衣服不光是华丽，也是太可爱了吧，一把年纪了还双马尾，就是16岁的时候也不会穿这种可爱的衣服呀。于是他想起自己在学校时穿的是校服，假期时穿的是休闲装，锻炼时穿的是运动装，此时他郁闷至极，结果现在是这个样子。而在身后的女仆们却说，很漂亮的呀。接着他又来回走了几步，说，这衣服尺码有些不合适吧，有些紧，好想脱掉。这时却见女仆上前说道，小姐，这可是殿下为你挑选的，你身为殿下宠爱的女人，穿衣打扮怎能不去迎合殿下的喜好呢？此刻尹墨萧心想，殿下的喜好吗？可这衣服真的不是在故意为难我吗？难道是昨晚我挤了他的床，这也太小心眼了吧。这时女仆又说，小姐，待用过早膳后我们要去向艾露丝小姐问好。于是他问艾露丝小姐是谁，但见女仆有些怕怕的说，其实是艾露丝小姐想见你，她其实是殿下的未婚妻，当今蒂尔克利奥家族的小女儿，由于家族势力强盛，在宫内横行霸道，任何人都要对她礼让三分，不过殿下并不喜欢她，只是名义上的未婚妻，小姐你不必担心。这时尹墨萧才明白，原来自己是那个男人的挡箭牌。接着女仆又说，小姐，您才是殿下宠爱的女人，不要在意艾露丝小姐，殿下不会喜欢她的。可尹墨萧心想，可你们殿下也不喜欢我呀。与此同时，在王宫的另一处，艾露丝正在大发雷霆，那个女人是不把我放在眼里吗？到底还要等多久？不过是殿下一时兴起的玩物而已，竟然如此嚣张。就见她拍桌而起，不等了，那现在我们去会会她。你在教我做事，不如让我来教你如何做人，少瞪鼻子上脸了。小丫头，你竟敢这样和我说话。这时艾露丝的女仆抬手又准备打向尹墨萧，只听啪的一声，尹墨萧抓住了女仆的手腕，生气地说道，第一，打人不打脸，第二，众生平等，人无高低贵贱之分，第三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，不如让我们好好相处。说完就见尹墨萧把女仆反手摁在了地上，但那个女仆很快就挣脱站了起来，接着就见女仆的袖口中划出一根管子，然后她放在口中吹了起来，就见有一样东西射向尹墨萧，但尹墨萧一个侧身躲了开去，只听嗖的一声，射向尹墨萧的东西扎进了墙面，却听见咯啦咯啦声传来，就见墙面居然开始裂开。看着眼前这一切，尹墨萧震惊地想，那是什么东西，竟然可以使墙面裂开，看来他是要杀我。随即他又摆好战斗姿势，愤怒地说，为什么要杀我，赶快束手就擒，你不是我对手，光天化日之下行刺，未免太刻意了吧。而女仆说，将死之人没必要知道太多。就见他手中拿出一把剑刺向尹墨萧，这时突然传来扑的一声，却见女仆胸口鲜血飞溅的多了一个洞，嘴里还喃喃念着为什么。此时尹墨萧愣在当场，艾露丝也是吓得尖叫起来，几人看着倒在地上的女仆都不知所措。就在这时传来有男人话声，下等仆人怎么可以对三弟的女人出手，这宫内不守规矩的老鼠太多了，是时候该清扫一下了。于是就看到来了俩男子，其中一人手指上还有法力缠绕，而一金发男走向了尹墨萧，抱歉，在清扫老鼠的时候让尹小姐受惊了，真是的，清扫老鼠怎么可以让小姐们受到惊吓，快将老鼠拖走。随即见另一男子就拖着女仆往外走去，而金发男继续说道，真是的，地面都弄脏了，来人送公爵小姐回去休息。就见俩护卫走向有些瑟瑟发抖的艾露丝，说，小姐这边请。而吓得发抖的艾露丝这时瞟了一眼尹墨萧，但她看见尹墨萧很淡定地站在那里，于是她惊讶地想，他那是什么表情，难道他不怕吗？这时金发男又对尹墨萧说，宫里的老鼠不懂规矩，伤害了尹墨萧小姐。接着他走到尹墨萧面前，轻浮地撩起尹墨萧的一缕秀发，美丽的小姐，柔弱的如同鲜花一般，一定受惊吓了吧。而尹墨萧退后几步，冷漠地说，谢谢您的关心，但我认为他是人，不是老鼠。随后金发男诧异地看着尹墨萧，随即他又嬉笑着说，尹墨萧小姐真是有趣的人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但尹墨萧冷漠地说，不劳烦您了。接着他把手伸向了女仆，问道，还能站起来吗？拉起女仆起来后，尹墨萧回头淡漠地对金发男说，感谢您的好意，我身为三王子殿下的女人，还是要避嫌的。金发男看着尹墨萧离去的背影，嬉笑道，什么呀，我还以为又是一只小绵羊，这三弟挑女人的口味变化可真大。这时尹墨萧正在回去的路上，而女仆说道，小姐你没事吧，真没想到公爵小姐艾露丝竟然教唆奴仆人去伤害你，还好瑞斯尔特王子出手相助。但尹墨萧生气地说，无论发生什么都不可以藐视生命，那样的帮助我宁可不要，而且那个男人真的是在帮助我吗？我感受不到任何善意，还说我像花一样的柔弱。此刻尹墨萧想到了那个死去的女仆，感觉在这个崇尚贵族的时代，自己来到这里也是出身平民，在他们看来，我也许和那个惨死的女仆没有什么不同。接着他又问女仆，现今陛下几个孩子，王位的继承人定了谁没？女仆说，两位啊，不对，是三位，第一位是公主，没有继承权，性格温婉如玉，只是身体抱恙，第二位就是刚才的瑞斯尔特大人，风流倜傥，第三位就是我们英勇的殿下了。听完女仆的介绍后，尹墨萧很沉重，原来这里还处于封建制度的国家，真是糟糕，
看来我的处境很危险，他们都以为我是三王子的情人，到底还会引来多少杀生之祸？刚才那个想要害我的女仆和这有关吗？如果再碰到灵法力的人，我还能活着吗？而这一系列的问题在尹墨萧脑中盘旋，于是他觉得先要获取这个世界的情报才行，而他也不想再死一次了。然后他决定去找那个男人谈一谈，接着他就对女仆说，带我去见三王子殿下。此时在三王子的办公室里，他手下进来汇报说，殿下，尹墨萧小姐想要见你。而三王子说，没看见我在忙吗？让他回去。那个尹墨萧小姐还说，如果你拒绝和他见面，他就直接踹门进来。这时只听咔吧一声，三王子手中的笔居然断裂了。他一拍桌子说道，怎么会有这样野蛮的女人？却在这时只见尹墨萧已经走了进来。三王子生气地说，我很忙，有什么事尽快说，我需要武器。武器？你可是女人，在宫里喝茶吃甜点还不够解闷吗？实在无聊可以让仆人带你逛皇家花园。你把我拉进宫的目的是为了夺得皇位吧？现今陛下两个儿子，恐怕你们关系并不和睦。虽然陛下没有定下王位继承人，但更倾向于二王子瑞斯尔特。这时在一旁的护卫都很惊讶地想，这个女人刚来这里不到一天，怎么会猜到这些？而这时的尹墨萧继续说道，你原本的未婚妻是公爵小姐，虽然公爵的势力强盛，但不能为你所用。相反的是，你一旦和公爵小姐结婚，恐怕只会反过来被牵制。所以你需要一个没有任何家族势力，并且可以听命于你的女人，而且这个女人还要坐稳你未婚妻的位置，并且成为你的王妃。就在尹墨萧话刚说完，只听嗖的一声，就见有灵法力从他耳旁穿过去，而柯洁尔一脸懵逼地看着眼前这一切，但尹墨萧非常淡定地站在那里，就听咔的一声，灵法力击中了墙面，接着就听到三王子说，不错，看来你有拿起武器的资格，柯洁尔，带他去吧，他想要什么就拿什么，属下遵命，小姐，这边请。却在这时三王子说，尹墨萧，不要让我再看到你穿这身裙子，你不适合他。此刻尹墨萧郁闷地说，难道不是你让我穿成这样的？既然如此，那就劳烦殿下帮我再挑一身合适的好了，不然我就穿自己觉得舒适的衣服，我可没兴趣为了照顾你的喜好来打扮我自己。接着柯洁尔带着尹墨萧来到了骑士团的训练场，而正在训练的骑士说，喂，你们看他是谁？什么情况？这里怎么会出现女孩子？而且柯洁尔大人还陪在身旁。哇，她长得好可爱。嘘，注意你的措辞，那是殿下的女人。真的假的呀？那位冷淡的殿下居然会有女人？什么真的假的？当晚我值班，亲眼看到殿下抱着她回来的。就听众人七嘴八舌的议论着。这时一女孩说道，可殿下的女人怎么会来这种地方？那边可是武器库呀。哈克，你怎么看？而见正在练功的肌肉男说道，一个女人而已，就让你们如此分心，这样下去还如何追随效忠殿下？赶紧继续练习。接着就听柯洁尔说，尹墨萧小姐，这里是骑士团的武器库，这些都是由高阶刀匠打造而成的，您可以随便挑选。而尹墨萧拿着一把剑问道，外面那些人都是殿下的守卫？是的，他们隶属于殿下最信任的骑士团，都是效忠殿下的，有些甚至还是平民出身。尹墨萧惊讶地说，平民出身？平民还可以成为骑士吗？严格来说，王子身边的侍卫都是要从贵族子弟中挑选的，而殿下只看能力不看出身。这时尹墨萧心想，在这个还在流行阶级世袭的时代，那个男人却有如此先见之明，实属不易。接着柯洁尔开始介绍起武器的作用，他说这把刀是由银钢制成的短刀，小巧便于携带，还锋利无比，还镶嵌了红碎宝石，可谓价值连城。此时尹墨萧也非常开心，觉得手中武器和自己当警察时候的那把 MPK 很接近，于是他很开心地说，不错，我要了。我还可以再继续选吗？当然可以，你看下这把剑，破甲穿刺都很轻松。接着就见柯洁尔一把剑一把剑做着介绍，而尹墨萧却四处张望着，想看他哪里还有什么宝贝没。突然他看到了一个木头盒子，于是他问柯洁尔，里面是不是也放着武器？这是很多年前红颜王朝送给殿下的礼物，不过从未见殿下使用过。而尹墨萧取出抽刀一看，惊奇地发现刀刃居然是红色的。他抽出宝刀发现刀刃居然是红色的，原来这把刀是从晶岩洞穴开采炼成而成，而且这种材质和灵法力契合度极高，是一种可以附加高纯度灵法力的材质。就听柯洁尔继续介绍说，这意味着天生没有灵法力的人可以依靠这种武器来使用灵法力，不过最好是身边能有人随时提供高纯度灵法力比较好。而尹墨萧听完后说，那能随时提供法力的人哪里才有呢？放眼望去，这样的人才确实不多，不过在这里的所有骑士团成员都是拥有高纯度灵法力的人才，殿下说只要是我想要的就都可以拿走。包括人吗？当然，你可以去随便挑。于是他们来到了骑士团，就见柯洁尔拍着手叫大家过来，说，我来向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尹墨萧小姐，尹小姐是殿下的爱人，她需要一名侍卫，你们有谁愿意承担这个职位吗？当然，所有的报酬和骑士团的都一样，可他们等了好一会都没有人出来。于是柯洁尔说，你们都不愿意吗？这时却见哈克走出队列喊道，柯洁尔大人，恕我直言，我们的理想是追随殿下去开疆拓土，我们都有远大的理想和抱负，
而保护小姐的侍卫工作不适合我们，您可以去其他骑士团挑选，一定有更合适的人选。这时却听柯杰尔说，哎呀，我都忘了大家不会随意改变追随对象的，除非在强者为尊的规则下。这下大伙可七嘴八舌的议论开了，柯杰尔大人，不要开玩笑了，败者服从强者是骑士团的决斗规则，可这是柔弱的小姐啊。这时哈克也制止众人不要说了，玩笑就适可而止吧，不要欺负小姐。此时的尹墨萧在低头思考着什么，柯杰尔也在后面打量着他。突然尹墨萧回头说，你是故意的吧，你早知道不会有人做我侍卫并为我提供灵法力。话音刚落，就见他回身抽出了柯杰尔腰上的剑，而柯杰尔大惊地叫着，我的剑。就见他刷的一下把剑架在了哈克脖子上，说，强者为尊吗，那就来比试一下，但我没有灵法力。那么比试途中禁止使用灵法力，应该不算我欺负人吧。但哈克一头雾水地望着尹墨萧没有说话，而骑士团众人也十分惊讶，什么决斗，我没听错吧。此刻却听尹墨萧说，骑士大人不会因为害怕而拒绝吧。而望着他背影的柯杰尔心想，真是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女人，竟然敢挑衅殿下的骑士团。不料尹墨萧回头说，喂，你叫柯杰尔是吗，去把你的衣服脱了。却见柯杰尔郁闷地说，为什么呀，我穿这身衣服怎么打呀，你和我换。不一会功夫，就见他英姿潇洒地出现在了众人眼前，不好意思，换衣服耽误了几分钟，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女孩说，不好意思，换衣服耽误了几分钟，现在开始吧。而骑士团众人羞红着脸说，制服可以这样穿吗，大腿，我第一次看见女人大腿。但哈克心想，自己作为皇家骑士团的一员，肩负着骑士团的荣耀，必须要全力以赴。于是他很认真地说，希望小姐不会后悔和我决斗。而骑士团成员这时却议论着，我突然明白哈克不受女人欢迎的原因了。嗯，我也懂了。这时穿着女装的柯杰尔郁闷地喊道，你们快打呀，打完赶紧把衣服换回来。与此同时尹墨萧说，放马过来吧，骑士大人很高兴你能有这种觉悟。而哈克说，那么失礼了，尹墨萧小姐。说完就提剑往前攻去，接着就见他们叮叮当当的来回交手着。突然咔的一声，尹墨萧手中之剑却断裂了，而他心想，这剑怎么这么脆。但在一旁的柯杰尔抓狂起来，我的剑啊，你没注入灵法力使用当然就会这样了。就见旁边的骑士团成员议论道，那个小姐真厉害呀，居然能和哈克打上几招，太不可思议了，而且反应好快。突然尹墨萧把手中断剑丢了出去，算了，又是灵法力，反正我也不擅长用剑，曾经的我也只是爱好才练过一些，我更擅长用拳头说话。而哈克看到尹墨萧赤手空拳，也放下了手中之剑，说，好，那么我也用拳头和你决斗。于是就见他们你来我往的过起招来，突然只听砰的一声，却见尹墨萧一腿踢到了哈克的脖子上，随后又见他双手抓住了哈克的头发，然后见他抱着哈克的头抬膝猛顶上哈克的下颌，却见哈克咳嗽着连连后退，接着又见尹墨萧冲上去给了哈克一记重拳，嘴里还说着，和人肉搏我还没输过。随后见尹墨萧合拳说道，对了，有句话还给你，希望你没有后悔和我决斗。这下骑士团的众人全部懵逼了，心想着，这怎么可能呀，哈克竟毫无还手的机会，没有灵法力的女人赤手空拳能有这么强吗？而穿着女装的柯杰尔这时也懵了，哈克可是殿下非常看重的人才啊，居然被这女人打翻了。这时哈克捂着脑袋坐了起来，嘴里说着，怎么好晕啊。这时却听尹墨萧说，不错呀，打中下巴还能这么快就清醒过来。此时清醒过来的哈克才意识到自己已经输了，就见哈克突然跪下说，这场决斗我输了，我会成为尹墨萧小姐的侍卫。而尹墨萧却突然转身准备离去，他说，不需要了，毕竟你的理想是要跟随殿下，跟随一个女人是没办法实现你的理想和抱负，这次的决斗就当没有发生过，我要回去了。而哈克起身恭敬地说道，小姐，请你原谅我先前的无理行为，身为皇家骑士团的一员，我会誓死遵守誓约的。尹墨萧用拳头打败了骑士哈克，就见哈克跪膝拜见道，请让我跟随效忠您尹墨萧小姐。而尹墨萧开心地笑着说，您的格斗技巧也令我钦佩，骑士团是殿下最看重的精锐，如果你跟随了我，希望殿下不要生气，不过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就一言为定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的人了。但在三王子办公室里，只听他生气地说，柯杰尔，你在和我开玩笑吗，哈克居然做了尹墨萧的侍卫。却见柯杰尔哭丧着说，本来打算让他知难而退的，万万没想到会成这样。此时的三王子非常郁闷地说，当初为了让哈克加入骑士团，我付出了很多精力，翻遍整个王都很难再找到有七级灵法力的人了，现在竟然去给一个女人做了侍卫。这时柯杰尔小脑瓜一转，殿下，虽然尹墨萧小姐抢走了你的人，但她是你的女人，那哈克不也还是你的人。却见三王子一脸黑线的不知道在想啥。而柯杰尔又说，殿下，你之前赏赐给我的剑被尹小姐折断了，能不能再给我配一把呀。却见三王子头也没抬就说了一个字，滚。与此同时回到王宫的尹墨萧说，今天真是累死了，好想泡个澡。而一旁的奴仆却很惊讶，小姐怎么会穿成这样，这裙子去哪里了，穿这身衣服也是太暴露了，就连大腿都露出来了。却见尹墨萧回头说，我可以立刻洗澡吗，说实话我很讨厌穿长裙，干什么都不方便。
而奴仆们说早就准备好了，这就服侍您沐浴。却见尹墨萧摆摆手说自己洗，望着尹墨萧离去的背影，一奴仆说，这小姐的性格还真是特别，但殿下也在浴室里啊。不过尹小姐去的话应该无妨，殿下今天回来心情有些糟糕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让殿下生气。而另一奴仆说，不用担心，有殿下喜欢的尹小姐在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此时尹墨萧来到浴室准备脱衣沐浴，不过他心想灵法力到底是怎样的存在，这皇家骑士团的人格斗技巧真是不入流，难道是太依赖灵法力的原因？想着想着，他就走进了浴池，而在他进去的瞬间，奇怪的发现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。这时他定睛一看，发现一脸羞红的三王子在面前正瞪着他，于是他赶紧用手按着王子胸部推开，而他心想为什么这个男人也在浴池。瞬间反应过来的尹墨萧心想，怎么办，好尴尬呀，还好我衣服没脱完。这时他却突然的意外的想了起来，这男人的胸肌头怎么是粉色的，而且他原本以为男人的胸是硬邦邦的，没想到还这么柔软。却在这时三王子怒气冲冲的站了起来说，你怎么在这里，我刚回来不知道你已经在里面了，算了你先洗吧，我出去等着。但三王子却突然拉住他手说，等一下。就在尹墨萧在浴室碰到三王子后正打算离去，却被三王子拉住。三王子说，等一下，不能出去，别忘了你是我情人的身份，不要做任何被怀疑的事情。尹墨萧鄙夷地说，真恶心，我知道了，你松手。于是他们在浴室就各走一边沐浴起来，看着旁边搭着的制服，三王子问，那是柯杰尔的衣服吧，你为什么会穿着柯杰尔的衣服？在骑士团我和你的部下决斗，裙子不方便就借了柯杰尔的衣服。就见三王子郁闷地说，身为女性竟然拿起武器跟男人大打出手，真是一点淑女形象都没有。而尹墨萧起身来到三王子后面说，很遗憾，我从来都和淑女二字无缘。这时三王子回头一看，顿时满脸羞红，喂，你怎么可以裹条浴巾就出现在我面前，你这女人真是毫无廉耻之心。此时尹墨萧觉得这家伙真烦人，这里热得要死，总不能让我穿上外套吧，赶紧洗完好一起出去。接着就见三王子起身说，有件事我必须给你说清楚，我已经有喜欢的女人了，无论你怎么引诱我都不会爱上你的。而一头雾水的尹墨萧顿感无语，却听三王子又说，就算你穿上他最喜欢的裙子，梳着和他同样的发型，你也不是他，虽然你是我名义上的妻子，但你不要忘了，我们只是逢场作戏。说完就见三王子抱起尹墨萧往外走去。而此时尹墨萧心里泪奔的想，为什么他可以这么自信的认为我爱上了他。奴仆们看着从浴室出来的三王子抱着尹墨萧，都说殿下和小姐真是恩爱啊。而女仆长也问殿下说，今晚睡前还是看昨天那本对战术的书吗？一旁的女仆也笑着说，福亚真不愧是女仆长，好细心哦。而福亚笑眯眯地说，只要是殿下有关的我都会加倍细心。此时看到福亚的尹墨萧顿生疑虑，他心里想起裙子和马尾的事情来。回到房间后，尹墨萧问起了三王子，那位叫福亚的女仆跟在你身边多久了？大概三年左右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话说回来，你明明有了爱人，为什么还让我来做挡箭牌？他要是看到我们这样难道不会伤心吗？不会的，永远都不会了，他已经不再是了，是被人残忍杀害的。而尹墨萧说，那我不是看不到他为我吃醋的样子了？接着便上前安慰三王子说，抱歉，我不知道，节哀顺变。此时三王子情绪低落地说，没什么，毕竟他已经离开三年了。不一会正看书的三王子又说，我听说公爵小姐光天化日之下派女仆刺杀你。而尹墨萧在思索一番后闻了一声，未必是公爵小姐，我觉得她不是那种可以命令别人杀人的女孩子，收起你那无聊的善意吧，难道你不清楚目前自己的处境？就算公爵小姐没有打算杀你，她的家族也会因为利益对你出手。而公爵小姐的家族背后则是第二王子瑞斯尔特。而三王子继续忧虑地说，稍有疏忽你便会死无葬身之地，你和公爵小姐只能活一人。三王子给尹墨萧说，稍有疏忽你便会死无葬身之地，你和公爵小姐只能活一人。而尹墨萧沉声说，我和公爵小姐没什么不同，都是你们争权夺位的牺牲品罢了。三王子见气氛也不适合聊天就说，夜深了你该睡了。而在第二天的蒂尔科利奥家族里面，一个仆人正在对艾露斯说，公爵小姐，你已经三天没出门了呀，这样下去如何能得到三王子的爱呢？但见艾露斯生气地问，你也是那个人派来的吗？却见女仆没有回答，而是说，小姐快起来吃点东西吧。于是艾露斯又说，难道你不怕死吗？就像前面那个女仆一样。却听眼前女仆说，小姐，我们都是无关紧要的蝼蚁，我们的目的就是帮你排除异己，让你得到三殿下的爱而嫁给他。艾露斯说，爱是排除异己就能得到的东西吗？而女仆却说，小姐，老爷要见你，我为你灌洗更衣吧。接着艾露斯精神不振地来到客厅，给他父亲和哥哥说午安，却见他父亲说，艾露斯，你的气色不太好。而他哥哥也说，我亲爱的妹妹，只是死了一位下人而已，怎么就一蹶不振了？但他父亲接着又说，你已经三天没出门了吧，别忘了你可是三殿下的未婚妻。父亲大人，我只是忘不掉那血腥无比的画面，他刚刚还在我身边，下一刻却突然那样残忍地死在我的面前。但他哥哥这时又说道，艾露斯，
你还是那么的天真。而他父亲接着又说，艾露丝，你应该清楚你和三殿下的婚约对家族的重要性。说完就叫艾露丝先行回去。当他还未走出大门的时候，却听他父亲说，北边的矿山情况如何了？接着又听他哥说，目前顺利，已经安排开采红流石了。闻言后的艾露丝大惊，回头忙说，父亲大人，我认为那片山脉的红流石含量并不高，而我之前观察过矿体，那片山脉也不安全，还有就是开采成本也会高于收益的。这时他哥打断了他的话，不要胡说八道了，你一个小丫头能懂什么？此时他父亲也说，艾露丝，我应该说过很多次了，女孩子不要参与这些事，你只要每天打扮漂亮点，做一位完美的淑女，能顺利嫁给三王子就好了。然而他无奈地回答，是。却在这时他哥说，另外我已经安排好人去帮你解决绊脚石了。闻言后的艾露丝眼里满是问号，解决什么绊脚石啊？但见他哥放下酒杯说，三殿下带回来的新女人，很遗憾，她活不久了。我安排的可是能比肩皇家骑士团的强力杀手。与此同时，在骑士团的训练场里，众人正说，您要不要休息下呀？一上午都没有休息，我去为您倒杯茶，吃点点心吧。却听尹墨萧说，比起休息，我更想能尽快提升剑术。抱歉呐，各位，占用了骑士团大家的休息时间，可我这对横刀手感真的太棒了，有谁还愿意陪我继续练习吗？尹墨萧说，我这对横刀手感真的太棒了，有谁还愿意陪我继续练习吗？接着又见他笑眯眯地说，是不能用灵法力的那种哈。只见骑士团的众人全部泪崩了，你这简直比日常训练还辛苦啊。第一次知道不使用灵法力的自己就是菜鸡，但有的说有约了，有的说我突然想起衣服还没晾，有的说我妈叫我回家吃饭，不一会的功夫就全跑光了。而尹墨萧郁闷地说，我有那么恐怖吗？却在这时哈克恭敬地上前说道，小姐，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在下陪你练剑如何？但尹墨萧回头说，差点忘了正事，你叫哈克是吧？你教我学习灵法力吧。与此同时，艾露丝坐在家里正在想他哥说的话。三殿下的新女人很遗憾，她活不久了。突然奴仆过来说，小姐，你在想什么呢？你还在想老爷和大少爷的话吗？只见女仆一边给她化妆，一边又说，如果不铲除尹墨萧，你又如何嫁给三殿下呢？多么美丽的小姐，一定能俘获三殿下的心。小姐，为了活下去，努力抬起头吧。而还在骑士团训练的尹墨萧此时问哈克，你说什么？我不能学习灵法力。却听哈克说，你不知道吗？灵法力必须是在幼年期用特定灵石才能激发的，并不是靠后天可以学习的东西。搞明白后的尹墨萧心想，看来自己掌握灵法力的路走不通了，也只能像柯杰尔说的那样，用别人的灵法力附在武器上使用了。于是他对哈克说，那就拜托把你的灵法力附在我的武器上吧。而哈克说愿意效劳，便开始施起法来。接着哈克又说，这样好了，只要我在您身边，你就可以使用我的灵法力了。尹墨萧看着刀刃在发光，手心也传来一股暖流，于是他想看下会一刀下去是什么效果，却见是飞沙走石，地面全部裂开。看着眼前的一切，他心想，如果所有会灵法力的人都会造成这样的破坏力，确实可以解释为什么骑士团的人不擅长格斗了。既然是这样，我就要尽快掌握这股力量，感觉差不多也可以控制这个力道了。不知不觉天都黑了，今天先休息吧。看着地面被破坏的惨样，尹墨萧决定还是要能控制力道才好。不过使用超自然力量的感觉让他真奇妙。突然扑通一声，就见哈克跪在了地上。尹墨萧回头忙质问哈克为什么，却听哈克说，对不起小姐，是我能力不足，我的灵法力快消耗殆尽了。尹墨萧连忙上前扶住哈克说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会这样，我还以为灵法力是无限使用的，看你很累的样子，原来使用别人的灵法力会造成对方消耗大量体力。而哈克满头冒着冷汗说，小姐不用担心，稍作休息就会好的。此刻尹墨萧想不到使用哈克的灵法力会给他那么大的负担，于是他觉得要找更多人为他提供灵法力才好。突然只听嗖的一声，哈克连忙起身把尹墨萧护在怀里，却见一支利剑穿透了哈克手掌。尹墨萧和哈克练完功正准备回家时，突然有暗箭射过来，而哈克用手一挡，手掌却被刺穿。此时尹墨萧心想，竟然这么快就有人要杀我，是谁派来的呢？却看见一蒙面人说，真可灵，明明一击毙命是最舒服的死法了，竟然把剑拦住了。而哈克质问说，你是什么人，竟敢在骑士团的训练场对小姐出手？但蒙面人说，你没必要知道，现在哭着求饶我，也许会让你们死得轻松点。于是哈克说，小姐，这个人很强，竟然能悄无声息地突破外面的侍卫，我去吸引他的注意力，你找机会离开这里。但蒙面人看穿了他们的想法，居然还想试图从我手中逃走。少做梦了，让我好好享受猎物死前恐惧的挣扎好了。这时尹墨萧问哈克，你说他很强，是不是代表着他有很多灵法力？哈克忙问，小姐，你要做什么？这不是送上门的灵法力充电宝吗？可不能让他跑了。望着站在城楼上的蒙面刺客，尹墨萧又说，他一定有很多灵法力吧？好想要他的灵法力啊。而哈克一头雾水地望着尹墨萧直接无语，但蒙面刺客看着他们心想，居然旁边还有个侍卫，就是不知道多杀一个会不会多给点钱。接着就见他灵法力开启准备攻击，但哈克发现刺客还能召唤灵法器，忙提剑挡在前面质问道，竟敢对殿下的女人出手，你到底是谁指使的？
只听嗖的一声，蒙面人已经发动攻击，哈克也连忙挥刀迎战，零法力的碰撞枪的尹墨萧咳嗽连连。此时他想，对方只是挥了一剑就能有这样的效果，到底是什么原理？但哈克看着愣神的他，忙说：“小姐，不要站在原地。”随即拉着他往旁边躲开了刺客的又一次攻击。这时尹墨萧很震惊地想：“这怎么回事？我根本无法察觉对方的攻击，做出回避，难道是因为我自身没有灵法力？”却见蒙面刺客也躲开了哈克的攻击，让哈克感觉这人还躲得快，不愧是能召唤灵法器的家伙。而感受到哈克强大的女杀手这时也在想，这女人身边侍卫很强，看来没办法偷袭单杀这女人了。但尹墨萧听着已经在踹吸着粗气的哈克说：“你的左手已经受伤，这样下去。”可哈克打断了他的话说：“小姐，不用担心，我会誓死保护您的安全，您找机会离开吧，我不会走的。你现在体力的透支也是我造成的，你左手也是因为我被穿透了，很疼吧？我会对你负责的，不会抛弃你而一个人离开。另外，我真的很想要杀手为我提供灵法力，我们一起并肩战斗，把他抓住吧。”紧接着尹墨萧就心生一计，对哈克说：“我们二打一，就要利用好人多欺五人少的优势。既然我不能察觉灵法力的攻击，那么他也很难察觉我非灵法力的攻击。”而在一旁的杀手这时也发怒了：“你们一直唧唧歪歪的说什么？哈克，你有能召唤灵法器的实力，为什么还要做皇家的走狗，而且还做了一个情妇的侍卫？快点去死吧！”接着他们之间的战斗就开始了起来。尹墨萧和哈克与杀手开始战斗起来以后，而尹墨萧正绕到杀手背后准备包抄，但杀手似乎发现了他的企图，于是就见杀手伸出手掌准备攻击尹墨萧，只听扑的一声，却是杀手手掌被尹墨萧的剑刺穿。而尹墨萧说：“这是还你的，因为你穿透了哈克的手掌。”此时杀手一下就愣住了，心想怎么会这样。但哈克抓住战机说：“你还有时间分心。”只见光影闪过，就见哈克全力攻出一剑，就听见砰砰砰几声，杀手被打飞跌坐在地上不停地咳嗽。此时尹墨萧说：“哈克，那个杀手。”然而他话还没说完，就见哈克摇晃着再倒下去，尹墨萧连忙扶住后不停地呼喊着：“哈克，哈克。”此时他心想，难道是灵法力透支过度而晕倒了吗？他很内疚地说：“哈克，是我连累了你。”这时杀手摇晃着站了起来，正在尹墨萧背后运功准备使出灵法力偷袭，只听砰的一声，杀手又被打飞了出去。却听杀手非常震惊地说：“你怎么察觉到的？”“不好意思，我对背后的杀气好像很敏感呢，毕竟曾经的我就是没注意背后死掉的。身为一个情妇竟然有如此本事，我承认小看了你，下次见到你就是你的死期。女人，感谢我让你多活几天吧。想跑给我站住，确实没有下次了，老老实实给我留下来当充电宝吧。”就见尹墨萧追上去一剑挥出，只见杀手再一次被打飞躺在地上。此时杀手感觉浑身疼痛难忍，心想这女人到底是什么来头。而尹墨萧也想，幸亏有了哈克，原来就算晕了过去，哈克的灵法力也是可以继续使用的。接着就见尹墨萧上前抓住了杀手的衣领，杀手却害怕的忙说：“放开我，还跑吗？是谁派你来的？”而杀手说：“你快放开我，你这个情妇。”这时尹墨萧说：“你叫的真烦，先看看你长什么样。”说着手就向蒙面人的面巾伸了过去，但杀手大家着不许看。突然尹墨萧大惊道：“哇，美少女耶，你这女孩子长得真是漂亮。”而杀手说：“我是男人，我要杀了你。”却听尹墨萧说：“可你腿都打站站不直了。”一脸惊慌的杀手说：“你到底想对我做什么？”直话直说：“我想要你成为我的人。现在在你面前只有两个选择，一就是现在去死，二是跟着我成为我的人，我会尽可能满足你想要的。”闻言后女杀手沉思了起来，经过一番深思熟虑后，女杀手跪地说道：“如果你能给我足够的钱，能救我的妹妹，我这条命就是你的。如果成为你的侍卫，意味着我不能再以杀手的身份存在，你要怎样才能让我之前的雇主不知道这个事情？”而尹墨萧说：“一个连 DNA 都没有的时代，造假骗过众人你不用担心，不过你又不是骑士团出身，做侍卫也会惹人怀疑。我觉得你长得漂亮，女装应该不会露馅，所以做女仆应该很适合。”“什么？女仆？你让我当女仆？”他是实力强大的杀手，而尹墨萧却让他做自己的奴仆。“什么？你居然让我做女仆？开什么玩笑，我不同意，这样你才更安全。别闹小脾气了，只有女仆才可以随时在我身边。”此时女杀手心想，这女人说的也确实有道理，不过她却心有不甘，想着自己平常身为男人的尊严难道就此消散了。而尹墨萧看着眼前杀手，感觉到这家伙意外的很好懂，再想什么都写在脸上了。于是他上前安慰道说：“为了你重要的亲人做出如此牺牲，你是真正的男子汉，特别酷的那种。”闻言后女杀手一脸认真的说：“是真的吗？”而尹墨萧说：“真的，比钻石还真。”接着来到两天后的书房里，尹墨萧指着书本说：“威曼莎，那这个单词是什么意思？”“小姐，这个单词是苹果的意思，连起来看的话就是在乡村的苹果树下。”此时尹墨萧心想着，这里的文字倒是和英文很相似，虽然不清楚自己为什么可以说这里的语言，但学习这里的语言无疑是对自己最大的帮助。就在这时柯杰尔敲门前来说：“小姐，哈克先生刚刚醒过来了。”尹墨萧说：“谢谢柯杰尔。”但柯杰尔却郁闷地想，这殿下为什么要带这样的女人回来啊？他
他到底在训练场对哈克做了什么？那个强壮的哈克居然昏迷了两天。于是尹墨萧对女仆说，威曼莎，我晚一点来找你继续学习单词。待尹墨萧走后，只听威曼莎对眼前女孩说，你是新来的女仆丽花吧？这里拜托你收拾归位，作为女仆要面带笑容才行。虽然你是小姐推荐破例进来的女仆，但是工作不认真我会严厉处罚的，在规定的时间内打扫完书房，如果检查不合格，今天的晚饭就没有了。闻言后的女杀手欲哭无泪地想着为什么。而来到医院的尹墨萧问哈克，你现在感觉身体怎么样了？你已经昏迷两天了，所以我很担心你，卧在床上就好，不要乱动。但哈克说，抱歉，是我能力不好，令您担心了，我会加倍锻炼跟上小姐的。看着哈克的尹墨萧心想，哈克自身的灵法力只可以使用一天，但我可能三个小时就会消耗殆尽，如果我只靠吸取哈克的灵法力是效率非常低的行为。接着他又对哈克说，因为我在你晕倒后继续使用灵法力导致你昏迷了两天，真的非常抱歉。小姐，我一直无法理解您的想法，你是三殿下的爱人，也是未来的妃子，如果三殿下登上王位，你就是帝国的王妃，在这样位置上的女人为什么还要执着于自己战斗呢？是我不值得您信任吗？而尹墨萧思索一番后说，不是的，恰恰相反，在这里我可以信任的人也许就只有哈克。在你疑问之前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我和三殿下如果同时掉进水里，你会先救哪一个？尹墨萧问哈克说，我和三殿下同时掉进水里，你会先救谁？而哈克陷入了沉思中。与此同时，福亚和另外一个女仆打算去看看新来的女仆丽花，他们带着好吃的想去和丽花做朋友，于是他们喊着丽花推门走了进去，结果两人震惊当场，惊讶地说，你在干什么？原来是丽花在打扫卫生的时候感觉到大胸很累，就取出胸里的东西打算休息一会，谁知两个女仆同时前来看望，吓得丽花大喊救命。这时福亚吃惊地说，你居然是假胸。而丽花心想，真是可恶，难道是暴露了吗？突然一女仆冲上前说，你故意弄假胸是不是想吸引殿下的注意？殿下才不会因为你胸大注意到你的。闻言后的李花却是欲哭无泪。而在医院里的哈克回答尹墨萧说，我会想先救三殿下，他是我心中最适合当王的男人，但我已经向你效忠，所以会先救您。不，从始至终能让你效忠的人就只有三殿下，你对我的宣誓效忠也不过是因为我是三殿下的女人罢了。哈克经过一番思考后低头承认，确实如此。接着尹墨萧又说，我们的利害关系一致，你对殿下的忠诚就是对我最强大的靠山。哈克，为了三殿下，请尽情的被我压榨利用吧。同时在蒂尔克利奥家族的府邸里，艾露斯的父亲惊讶地说，什么？杀手没有音讯？而他哥哥说，父亲，杀手没有传讯的话恐怕是，但他父亲说杀一个不入流的野丫头而已，怎么可能会失败？此时在一旁的艾露斯顿觉内心矛盾起来，心想杀手失败了，自己为什么感觉要松口气，可他是我的敌人。却在这时艾露斯身后的女仆说话了，既然失败了，那就只好我来出手了。是我办事不周，老爷不用紧张，我家大人不会怪罪的，接下来就交给我吧，我会带着小姐解决掉绊脚石，小姐最后一定会嫁给三殿下的。就听艾露斯父亲说，那既然这样就拜托你了，回宫后请代我向大人问好。而在王宫里的二王子手下正禀报说安然无恙，需要加派人手解决掉吗？但二王子想着尹墨萧那双傲慢和嚣张的眼睛说，做得太过火会引起注意的，就先交给那个丫头吧，也许他会解决得更干净。此时在医院里的哈克向尹墨萧说，小姐，那位杀手现在怎么样了？您真的打算利用他的灵法力吗？恕我直言，他可是被雇佣的杀手，根本不可信任，他想要的是家人的自由，我需要的不是他的信任，而是他的灵法力。那天他对我说，他有个同父异母的妹妹，这是他世上唯一的亲人，几个月前他的妹妹被奴隶商人抓去了，现在他想让妹妹回来。闻言后哈克说，奴隶啊，恐怕是要花高价才能买回来，平民是不可能买得起奴隶，不过小姐的话就容易多了。却听尹墨萧郁闷地说，我没钱，我一无所有的，其余都是三殿下的东西，那我平时有攒了些钱，买个奴隶还是绰绰有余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不过奴隶强抢少女。可以，莫萧很智慧地说，凭什么我不能抢回来，我一分钱都不会给，我最恨的就是人口贩卖。尹墨萧对哈克说，我最痛恨的就是人口贩卖，把人都当什么了，还随意买卖。小姐和三殿下很像呢，他也曾经说过这样类似的话。什么？三殿下说过类似的话？那是我第一次和殿下相遇的时候，他一刀斩断了我的奴隶链后说，什么奴隶，我们都是人，小姐和殿下明明都是皇室贵族，但是却会把奴隶当人看。闻言后的尹墨萧却无言以对地陷入沉思中。此时的李花心想，真是可恶，好不容易打扫完房间后，居然又让他跑这么远去送药汤，他感觉自己穿着高跟鞋的脚好疼，但想到妹妹后他又振作起来，于是他来到有守卫的地方说，喂，那边的侍卫，尹墨萧小姐是在这里吗？原来站在这里的是柯杰尔，只见他生气地说，侍卫不是女仆可以叫的，要叫我柯杰尔大人才行，抱歉，我是新来的，还不太懂规矩，以后我会注意的，请不要介意。突然一脸羞红的柯杰尔按住自己砰砰跳动的心脏，心想，美女，好像是小姐推荐过来的新女仆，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看到她，好特别的气质，我还第一次遇到这样的女孩。而在二王子的府邸中，一女孩正对她说，殿下，
我要是每天都能见到您就好了。可母亲大人不允许我随便出门，我只能趁着每周宫里学习礼仪的机会才能见到你。母亲总是把我当小孩子。就见二王子凑上前说，我很喜欢露娜天真浪漫的样子呢，我也喜欢殿下，我一定会为殿下生一位强壮的男孩。而闻言后的二王子内心一紧，什么意思？有些略显紧张的露娜说，是我说漏了嘴，本来想找个好日子给您惊喜的，其实我怀了您的孩子。但见二王子并没有高兴起来，而是说，原来是这样，露娜要注意身体，现在时候不早了，你也该休息了。接着他便回头对护卫斯维特说，你亲自送露娜小姐回府。而没得到安慰和内心非常失落，露娜起身不想离去，但二王子说露娜不可以任性，早点回去休息，下次我会去看你。这时露娜开心地说，是真的吗？我等着您。与此同时，女仆丽花端着药汤来到了哈克的病房，接着便递给了哈克。哈克这时又问尹莫萧说，小姐，那个杀手你是怎么安排的？现在在哪里呢？而尹莫萧在经过一番思索后，还是决定告诉哈克，就指着丽花说，他就是昨天的杀手。但丽花却说，我可是男人哈，先要给说清楚。可哈克闻言后扑的一声，把嘴里的药全部喷了出去。就见李花郁闷的大叫起来，床单都脏了，你怎么把药喷出来了？接着他又愤怒的上前抓住哈克衣领说，你这个黑皮居然肌肉白痴，知不知道清洗床单有多麻烦，我要杀了你。此时哈克忙说对不起，但李花还是愤怒的说，对不起有屁用。而在一旁的尹莫萧却一眼黑线的无语着。此时在三王子的办公室里，柯杰尔说，殿下，您就这样同意放尹莫萧小姐出宫吗？只是去救一个奴隶，花点钱就可以买下来啊。但三王子高声地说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奴隶人口买卖是佛罗萨德伯爵的生意，他可是二哥麾下的伯爵，区区一个小女人竟敢跑去二哥的地盘捣乱，不是很有趣吗？三王子对柯杰尔说，尹莫萧竟敢去二哥的地盘捣乱，你去跟着他们，回来后向我报告所有细节。接着柯杰尔来到了医院，李花上前招呼说，你回来了，三殿下答应没有？而柯杰尔见到李花和自己靠得很近，又羞红着脸说，殿下同意你们出宫了，不过我也需要跟随你们一同前往。但尹莫萧若有所思地问柯杰尔，三殿下他是很干脆地同意这个事吗？柯杰尔嗯了一声说，是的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随口一问罢了，你能够跟随一起我很欢迎。你刚才不在的时候，我们讨论好了救人方案。目前已知李花的妹妹在鲁斯农场做苦力，夜晚会被集中关在地牢中，而地牢守卫众多，我们人数不占优势，所以需要低调潜入并快速接近目标，然后我们救人后要迅速撤离才是上上之策。我们四个人最好分头行动，我和哈克一组负责引诱吸引守卫的注意，李花和柯杰尔大人一组低调潜入救人，所以柯杰尔你需要进行适当的变装。但柯杰尔闻言后大惊，变装？那个农场关押的奴隶都是女人。但见柯杰尔欲哭无泪地说，为什么是我呀？而一旁的李花也心想，怎么又要女装了？接着尹莫萧对柯杰尔说，那你觉得哈克这种将近两米的肌肉壮汉怎么可能变装成功呢？而我刚好也需要用到哈克的灵法力。此时柯杰尔内心万马奔腾，心想怎么会这样啊，我唯独不想在李花小姐面前出丑啊。可一旁的李花心里也乐开了花，哈哈，女装啊，突然发现多一个男人一起被迫女装，心里可就平衡不少了。不过李花想着自己的妹妹后对柯杰尔说道，我无论如何也想救出我的妹妹，拜托柯杰尔大人了。闻言后柯杰尔心想，这李花小姐是在依靠我吗？接着他便拍着胸脯说，李花小姐请安心，我会保护你的，你的妹妹我也一定会救出来的。这时尹莫萧说，既然大家都没有异议了，那么就都回去准备吧，明晚天黑我们就开始行动。随后尹莫萧把李花叫到一旁小声叮嘱道，你小心点别露出马脚，然后替我盯紧柯杰尔那个家伙。李花应声说明白。而在王宫的礼仪培训课现场，老师正在说，各位贵族小姐们，礼仪课程是非常重要的，你们都出身名门贵族，举手投足之间都要有贵族风范，各位小姐们做得很好，请继续保持。休息片刻后，我们要准备学习舞蹈。这时艾露丝上前说，达维纳老师，我能问问您吗？卡利安斯露娜小姐今天为什么没来呢？卡利安斯子爵今天身体不适请病假了。但艾露丝心想，明明身体健康怎么会突然病了呢？这时却传来她背后的小姐姐议论声音，喂，听说了吗？卡利安斯在回家路上马车滑坡，周围的路人看到她捂着肚子，下半身流了好多血，好恐怖，她怀孕了吗？她不是一直都很放荡吗？到底是谁的孩子呀？俩女孩正在悄悄讨论说，她怀孕了吗？她不是一直都很放荡吗？到底是谁的孩子呀？而艾露丝回头怒斥道说，我与卡利安斯露娜交好，在我的背后议论她，你们是想被我拔掉你们的舌头吗？俩女孩忙说，对不起公爵小姐，我们不知道他和您的关系，我们再也不会乱说了，请公爵小姐原谅我们的无理行为，你们最好记住没有下次了。不过艾露丝心想，这难道是真的吗？于是她打算前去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。不一会儿她就来到卡利安斯子爵府邸，而苏丽内夫人掩面哭泣地迎接了她。艾露丝招呼道说，夫人你瘦了一些。夫人说，哎，也许你能劝劝她吃点东西。艾露丝来到露娜床前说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很担心你，这里没有别人，和我聊聊吧。但露娜伤心地说，艾露丝，我的孩子没有了。
艾露丝安慰道，说你是我唯一的朋友，你的身体最重要，孩子以后还会有的。此时尹莫萧他们已经来到了目的地，他说今晚按照我们提前安排好的行动，柯杰尔和丽花千万不要暴露。柯杰尔在回答明白后心想，怎么回事，从下午开始丽花小姐就脸色不太好看，难道是我女装不好看吗？但丽花也气愤地想，柯杰尔这个顽固的家伙居然死活不同意赛甲兄。这时尹莫萧掏出了防卫图说道，这里的奴隶大概有50人左右，守卫大概10人，但柯杰尔说守卫里只有一人拥有灵法力。而尹莫萧不解地问，为什么？柯杰尔说，小姐您不知道有关灵法力的常识吗？接着他又心想，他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，为什么连这种事情都不知道。原来人类想要获得灵法力必须满足两个条件，一就是要获得珍贵且稀有的灵石，二就是要在12岁之前举行觉醒仪式，而且还需要有灵术士坐镇，因此大部分平民根本不可能觉醒灵法力，因此一个奴隶场能有一位灵法力的人已经不错了。接着柯杰尔又说，也会出现一些例外，偶尔也会有天赋异禀的人自己就能觉醒灵法力，比如哈克就是这样自己觉醒的。此时尹莫萧才明白，这个文明发展到奴隶的世界原来是用灵法力来划分阶级的。随后就见他拔出剑说，走吧，开始行动，不要杀人，也尽量不要下重手。柯杰尔和丽花看准时机再进去，我和哈克先去打头阵了。而柯杰尔望着尹莫萧的背影在想，真是个奇怪的女人，何必对看手心软呢？这时尹莫萧和哈克已经成功引起守卫们的追逐，奔跑中的尹莫萧说，这些守卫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弱。哈克说，大概是因为只是看守奴隶，而奴隶基本很少发生冲突，既然这样，那丽花他们现在应该顺利潜入了吧。柯杰尔和丽花来到了关押奴隶的地方，看着眼前奴隶们的惨样，他们真是揪心，而柯杰尔忍不住要呕吐的节奏，好臭，这些人是多久没洗过澡了？但丽花大声呼喊着，妹妹丽花。可柯杰尔一头雾水的说，丽花小姐不要太冲动，万一有传染病。丽花小姐的妹妹也叫丽花呀。但丽花没有搭理柯杰尔，却在奴隶人群中寻找着自己的妹妹。在搜寻几圈后，丽花都没有发现自己的妹妹，于是她便问起里面的奴隶，你们谁见过叫丽花的13岁左右的女孩，她三个月前被带到这里的。但柯杰尔说，丽花小姐，你的妹妹真的会在这种地方吗？这简直不是人待的地方，是不是搞错了？闻言后，丽花心想，这样的宫内侍卫大多都是贵族出身，自然不能理解这些。此时的柯杰尔也想，自己进来之前都是奴隶的打扮，像个奴隶，可进来后才发现和真正的奴隶是天差地别。于是他说，走吧丽花，我们去其他地方看看。这时的尹莫萧已经和追来的守卫开始了战斗，看着倒了一地的尹莫萧说，这八个人都没有灵法力，这丽花和柯杰尔到现在也还没有发来信号，难道是还没找到妹妹吗？我们接着再找剩下的两个守卫。这时却从头顶传来一个声音说，喂，下面的漂亮姐姐和帅气的哥哥，你们把我从这笼子里放出来好不好？只要您放了我，我愿意一辈子跟随您。闻言后的尹莫萧抬头一看，很惊奇地说，小孩子不还长着动物的耳朵和嘴巴。哈克说，是妖兽，想不到这里居然会有妖兽，现在妖兽已经很稀有了，一般都是贵族买来做宠物的，品相不错的可以卖出天价，这样珍贵的妖兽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，而且一看就是很值钱的那种类型。此时尹莫萧在了解后说，居然有这种事，这怎么看都是个小孩子而已。说着就见他挥剑向笼子斩去，只听哐啷一声，笼盖应声而开。这时哈克说，小姐，这只妖兽还不知道什么来历，我听闻妖兽的攻击性很强，小姐不要被他们的外表所欺骗，只要有人在我的面前求救，我便没有无视的道理。接着他便把手伸出对妖兽说，来跳下来吧，我在下面接着你。闻言后的妖兽思考一番后便跳入了尹莫萧怀中，随即尹莫萧问妖兽有没有受伤，妖兽说完全没有，谢谢漂亮的姐姐。突然妖兽使出利牙咬在了尹莫萧肩上而跳开，就听尹莫萧的一声，捂着伤口开始摇晃起来，而一旁的哈克连忙冲了过去，但一旁的妖兽却嘲笑着说，真是傻逼，蠢女人。妖兽咬完尹莫萧后说，真是傻逼，蠢女人，别以为我会感谢你。随即他说，我先拜拜了，便扬长而去。哈克忙上前扶住摇晃的尹莫萧说，小姐你还好吗？对不起，是我的疏忽。接着哈克连忙把灵术展开为尹莫萧疗起伤来，但尹莫萧说，算了，现在没功夫教育孩子，丽花那边一直没有信号过来，我有些担心。突然他说，怎么回事，身体不能动弹了。而哈克说，失礼了小姐。接着便一把抱起了尹莫萧，妖兽的毒牙可以令人短暂的失去知觉，小姐恢复行动前我先抱着您行动。谢谢你哈克，我们去找柯杰尔和丽花吧。随后尹莫萧郁闷的想，被咬一口居然还会有这样的效果，看来适应这个世界的常识还需要时间。而在地牢里面的丽花这时正在冲里面的奴隶发火，你在胡说什么，我妹妹丽花身体很好，她从来没有生过病，你骗人，你要是再乱说我就杀了你。可在一旁的柯杰尔忙拉住她说，丽花小姐请冷静些，只是生病的奴隶怎么会突然扔了，你先放开她，你这样她不能说话呀。而被放开后的奴隶咳嗽着说，奴隶生病被赶出农场是很正常的事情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。闻言后的梨花泪流满面地说，那奴隶如果生病会被农场扔到哪里？得到的回答是不知道，那些生病的奴隶是被看守带走的。此时的妖怪正在地牢中穿梭，他心想，自己的毒牙已经起效了，不然他们就会追上来了。
那个漂亮女人真是活该，我才不会相信她。在这地牢中待了两天都没见姐姐踪影，正在这时她却脖子突然一紧，感觉身体很难受，随即她就想到是那个女人血不对劲，她到底是个什么东西。这时却传来扑的一声，就见妖兽手掌被一杆长枪刺穿，而一男子说，快来，这只妖兽在这里，我已经抓住他了，快把特制的笼子拿过来。但另一男子上前说，别废了他的爪子，这可是要上交给伯爵的妖兽，他到底是怎么从笼子里出来的。只听两人继续议论着说，先别管那么多了，先想想伯爵的人到了怎么解释吧。突然砰的一声传来，就见妖兽手臂穿透了其中一男子后背，接着妖兽抽出手臂一挥说，随意践踏妖兽族的荣耀，去死吧，我才不是你们的宠物。而另一男子怒斥道说，你这妖兽竟敢杀人，真是烦了你了。只听他说灵法力开，便见他攻向了妖兽，可妖兽说，像你这种不到四级的灵法力人类也想来教训我，难不成你还以为当初我是实力不济才被你们抓到这里的吗？接着便见他们你来我往的战斗起来，却听男子说，你不过是个宠物罢了，区区一个畜生竟敢向人类挥爪，真是罪该万死。但听砰的一声，妖兽把男子按在地上说，你们阶级压迫，性别歧视，猎杀同类，这不都是你们人类的拿手好戏吗？罪该万死的是你们。与此同时，柯杰尔对李花说，既然你的妹妹不在这里，那我们先与尹墨萧小姐他们会合吧，我先打开灵法力，那拥有灵法力的哈克一定能感知到我们的位置。柯杰尔释放着灵法力说，这样哈克他们就能感知到我们的位置。突然轰的一声巨响，就见一团黑影从楼顶上掉了下来，而定睛一看，是妖兽卡着男子脖子说，呵，居然还没死啊。可李花一瞅，心想这里怎么会有妖兽，而且还在殴打守卫。只听妖兽说，不过你现在可以去死了。忽然传来妖兽的惨叫声，就见他被很多锁链缠住了，而妖兽也惊恐地说出妖锁是谁。这时就见一秃顶男说，真是个顽皮的小家伙，居然让我跑到这里来接你回家，忘了吗，束妖锁只要在我手里一天，你就别想逃出我的手掌心，看来是我的教育还不够到位呢。但柯杰尔认出那是弗罗萨德伯爵，心想真是糟糕透了，这里到底是发生了什么。可守卫一脸惊慌地跪下说，伯爵大人您怎么来了，当然是得知我的爱宠在这里放心不下呀，告诉我为什么没在笼子里看好他。伯爵大人，我们只是碰巧出了意外，今天不知道是谁袭击了这里才出了乱子，我老婆刚好生孩子回去了一趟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干的。但秃顶男凶狠地说，我讨厌不中用的狗。只听咔嚓一声，就见守卫伸手一触，接着秃顶抓着妖兽说，现在该轮到惩罚你了，把钳子给我拿来。而他手下说，已经准备好了。只见他拿着钳子去拔妖兽牙齿说，真是个不听话的宠物，几天不见，你的尖牙又长出来了呀。不过妖兽的牙齿和指甲无论拔掉多少次都还会重新长好，真是一点都不可爱。接着他又对手下说，这个奴隶场有流行病，都清理干净，一个也别放过。闻言后的奴隶们忙说，伯爵大人别杀我们啊，我没有病，我也没有，我还能干活。而一旁观察的李花愤怒地说，混蛋，后准备上前。但柯杰尔一把抱住并捂着他嘴说，李花小姐冷静些，他是二王子的心腹弗洛萨德伯爵，要是暴露了就只有死路一条，我们快去和尹墨萧小姐会合，迅速离开这里，我会护你周全的。这时一女孩坐在地上惊恐地说，大人留我一条命吧，我不想死啊。突然咔的一声，一把红色宝剑定在了女孩面前，就听见哈克说，小姐你扔得很准，成功地阻断了那人的灵刃。而尹墨萧上前一步大声说道，谁来给我解释下这是在做什么，大屠杀吗，把人命当什么了。但秃顶男仔细一瞅说，这不是那个被我捡到还不知感恩的臭女人吗，你不是被三殿下带回宫里了吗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。可妖兽听后心想，那个女人是王子的爱人吗，是皇室吗，早知道我就不对她下口了。这时尹墨萧说，你这个人渣，想不到这么快就又见面了，就算你现在是三殿下的女人，那也只是三殿下的玩物，也没资格阻止我处理掉自己的奴隶。但哈克说，佛罗的伯爵请注意你的态度，更何况还随意处死奴隶。而尹墨萧这时却说，你说的没错，以我的身份确实没有权利阻止你处理奴隶，可那又有什么关系呢，因为我就是看你这个人渣不爽啊。尹墨萧说，我确实没有权利阻止你处理奴隶，但我就是看你这个人渣不爽。而秃顶伯爵气得眼前发黑说，你这个穿着下流不要脸的女人还是这么嚣张，你毕竟是个女人，没有眼界的妇人之人自然无法理解我为何要处死奴隶。但尹墨萧上前说，欠债还钱，杀人偿命，这里的所有人明明都和我一样是人，哈哈哈，这真是我听过最好笑的笑话，杀人偿命，你的意思是我杀了这些奴隶都要偿命，他们这些废物我今天就算不杀他们，出身于有流行病的奴隶场他们又能去哪里。好啊，干脆如你所愿，我宣布这里的奴隶都自由了。可众奴隶忙跪下说，伯爵大人，只要你留我们一命，我们会继续为您工作，我们已经没有地方可去了，留在农场还能有口饭吃，都是那个女人的错，伯爵大人请不要抛弃我们，我们都没病还能干活，看到了吗，奴隶就是奴隶，永远都死一副贱样，就算打开笼子他们也不会变回人的，他们从来都不想要自由，
光头秃顶说着还举起手说，而我是他们的主人，是我让他们活到了现在，我就是他们的救赎。但尹墨萧厉声呵斥道说，不，他们可以做自己的主人，从一开始他们就不对等，他们一直被灌输着只有做奴隶才能活下去的观念，你剥夺了他们的尊严，剥夺了他们可以受教育的权利，迫使他们成为奴隶后，你就成了他们的救赎。闻言后的李花说，不错，如果不是这些贵族，我的妹妹就不会成为奴隶，她到现在都还下落不明，都是你们这种贵族害的。此时光头秃顶心想，如果她真是三殿下喜欢的女人，三殿下是不会让她来这种肮脏的地方，这样我就放心了。就见他说殿下的新女人在外出途中不小心误入奴隶地牢，被奴隶们群殴致死，当我赶到的时候已经晚了，不过我已经处死了所有造反的奴隶，为小姐报仇了。说完后光头秃顶还得意地说，真是个不错的剧本啊。确实不错，你倒是提醒了我，就算把你们都在这里全部解决掉，也不会有人知道是我，真是可笑，区区一个女人也想解决掉我们。林术士都给我上，就带着一个护卫又能怎么样。这时哈克上前说，小姐不用担心，这些人加起来也不会是我对手，我会替你解决干净，不要弄脏了你的手，要是以后二殿下发现了，那就是我发疯杀掉了所有人，和小姐没有一点关系。但尹墨萧伸出手指挡在了哈克嘴前，他没让哈克继续说话，而是自己走上前去。突然他大吼一声说，曾是奴隶的女孩们，这里已经没有你们的容身之处，你们已经没有退路了，想必你们也清楚，这个秃头伯爵可没打算让你们活着，都给我听好了，我要是死在了这里，你们也活不了，不要如同蝼蚁一般任人蹂躏，如果都不想死的话，那就跟着我杀出一条血路，女孩们战斗吧。尹墨萧对众奴隶说，如果都不想死的，那我们就一起战斗。而一女孩还在想着曾经的饱受欺凌和屈辱，想着没有尊严的苟活着，却浑然不知自己的背后有个林卫士正要对她出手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尹墨萧挥剑挡住了攻击，他忙说，你在发什么愣，不想死的话就动作灵活点，别冲得太靠前。受到鼓舞的女孩望着他背影说，谢谢您。这时女孩顿悟，原来女人也能这样厉害，我也可以那样吗？于是奴隶们都看着尹墨萧的战斗，只传来砰的一声，就见林卫士被尹墨萧打翻在地，而女孩们说，他居然一击就把林卫士打飞了，我们跟着他真的可以，大家冲啊，跟着他去战斗。此时尹墨萧也大声喊道，哈克、柯杰尔，你们协助我保护女孩子们。这时秃顶伯爵也在那里叫嚣着说，快把这群侏儒都杀了，竟敢如此放肆。只见尹墨萧挥舞着手中之剑，不一会就把秃顶伯爵的守卫打得七零八落，然后他霸气地说，来杀一个试试啊，来一个我打十个。接着又见他提剑穿梭在林卫士之间战斗，这时的女孩们也搬起地上的石头砸向那些卫士，哈克也使用高阶灵法力幻化出武器让卫士惊吓不断，而柯杰尔也是挥舞着双拳使出强大的灵法力，可现在的秃顶伯爵被吓得连连后退，他没想到自己的卫士竟如此不堪一击。接着就见尹墨萧用剑指着躺在地上的卫士说，这是最后一个护卫了，佛罗萨德伯爵，你听好了，我可是二殿下的人，你们要杀了我，就是挑起二殿下和三殿下的争端，二殿下一定不会放过你们。就在这时光头突然惨叫一声说，是谁？原来是一块石头砸中了他的头部。就见一女孩指着他说，可恶的贵族，死在这里吧，只要你死了就没什么可担心的。闻言后的柯杰尔也说，是啊，您可是二殿下的人，我们搞出这样的事确实有些让三殿下难堪，那我也不会让你活着了。接着哈克他们挥剑准备斩杀秃顶伯爵，可秃顶伯爵突然把妖兽挡在了身前，但听妖兽绝望地叫着说，不要啊，我还没找到姐姐，不想死。就在这时只见红芒闪过，原来是尹墨萧挡在了中间。就在众人都大呼不解的时候，柯杰尔说，小姐为什么要阻拦我们？而尹墨萧说，没看到小孩子吗？难道你们要杀了他？只是只妖兽罢了，在三殿下的利益面前什么都不是。但尹墨萧突然愤怒地上前抓住他衣领说，这不是可以藐视生命滥杀无辜的理由。这时一旁的秃顶伯爵见状也说，都给我住手，不然我就杀了他，这妖兽的束妖锁契约在我的手中，他是死是活我说了算。此时的妖兽也在想办法怎么活下去，于是他说，漂亮姐姐，对不起，求您救救我，我再也不咬你了。这时秃顶伯爵更得意了，他说，不想让这只小可爱死掉的话，就要老实照我的吩咐去做。首先你这个嚣张的女人，给我跪下来道歉，当初你对我的不敬，现在是支付代价的时候了，我没有一天不再想如何收拾你这个嚣张的女人。光头伯爵抓着妖兽威胁着说，你这个嚣张的女人，先跪下来给我道歉。此时尹墨萧想着要安抚犯人情绪，然后保证人质安全，于是他跪下后说，好，佛罗萨德伯爵，我向你道歉，请原谅我先前的无理行为。而在一旁的众人都目瞪口呆地看着眼前一切，
哈哈哈！你这个女人居然真的会给我跪下，真是有趣的蠢女人！你难道跪下道歉就以为我会放过她？没错，我从一开始就没期望你能遵守约定，但是我已经争取到了足够的时间。此时，一奴隶女孩已经在光头背后举起了石头，只听砰的一声，就见光头伯爵惨叫着倒下去，而女孩瞪着大眼说：“我做到了。”尹墨萧迅速起身说：“做的好！”便冲向光头去。接着，尹墨萧手起刀落，光头被砍到跪在了地上，顿时奴隶们开心喊道。 成功了，杀掉伯爵了，我们活下来了，我们还活着，还活着。但尹墨萧看着手中带血的剑和自己的手掌，让他想起自己当警察时候和罪犯搏斗的场景。这时，柯杰尔从他背后说：“尹墨萧小姐，您这个样子应该不是第一次杀人吧？”此时的尹墨萧回想起曾经22岁时作为实习巡逻警，在巡逻交班的时候碰上一个杀人犯，原来是因为被挟持男孩的父母没有按时交房，男子全家没地方住，女儿因为重病离世。 因此，男子挟持男孩准备报复，而且该男子情绪也非常激动。当时，尹墨萧一直不停地开导和劝阻，虽然他有权利开枪，但他不想夺走别人的生命。大脑中寻求着更好的办法解决问题，可就在那一瞬间，男子动手了，而他也同时扣下了扳机。但男子和男孩都同时倒在了血泊之中，这件事让尹墨萧非常的自责，没有救到小孩。他后悔犹豫的那一秒就害死了无辜的人。这时，妖兽说：“你毫不犹豫地杀掉了你的同类救下我。” 不会后悔吗？而尹墨萧上前说：“众生平等，你和我都是一样平等的生命，而我只是做出了选择。在这个没有法律制裁罪恶的世界，我选择杀掉伯爵来换回你和那些女孩的安全，仅此而已。”闻言后的妖兽扑进尹墨萧怀里说：“谢谢您选择救我，我会对你忠诚的。”可妖兽的内心却在想：这女人真是奇怪，我无法理解。他说那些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但是那束妖锁已经自动转移到他身上，无论如何也不要惹他不高兴。 不过他应该不会像伯爵那样虐待我吧？这时，女孩们趁机把那些卫士捆绑了起来，问尹墨萧要如何处理。而尹墨萧说：“你们是受害者，要复仇还是选择放他们生路的权利在你们手中？”于是，女孩们有的说应该杀了这些家伙，因为他们杀害了我们好多姐妹。却在这时，李花说：“等一下，他们也许知道我妹妹的去处，请务必让我问下这些守卫关于我妹妹的事情。”